cool. 它叫勇敢牛牛。你不害怕这个虫子吗？这不是虫子，这是牛牛。你是姐姐的心头鸟，姐姐这辈子最喜欢的一只鸟，然而它还咬我。哇这玩意儿有啥不会的？你摔倒了，我不会扶你的。瞧得起我？你一会儿摔个大马趴，我一定只会笑。这个多简单，你没骑过自行车吗？我骑过，这个自行车不也好吗？这一个道理。只要上来我就知道怎么弄了。我已经想象到了。别着急，让我找一下苹果。找一下苹果。像个大雁展翅。看看那，可以吗？这个什么玩意？这为什么这么难？原来这个就是很难啊！夹着那个，好，两腿夹在那，一个小时速度往前进，你还呜呢。